这个是车上电锅准备煮一个饭，这个米用这个两杯水两杯半，现在再用这个盖子盖起来，还有隔壁这个行动电源。这边后面也可以开了，很快这个完成了。这个要煮，这是保温的话，这个开始煮。这边灯啊，这个没有在闪。好，这样20分钟看看。这边这个冒气孔。跟这个冒气孔，过了半个小时，绿灯亮了，改成保温。现在哇，上礼拜有很庆典。关以后的电力来看一下，还是蛮多的，所以还是很省电。这次换水比较多一点，但是现在能更啊。对，哦，这个真，这个真哦，嗯，免叫哇，就跟他比较好，那你看看。这做比较 Q 咯，较凉，软浸啦，哦，较软了点。比早起较济。